人家跪榴莲了，我跟你讲。还有这里，每到了夏天就是一个最适合挑战自己的季节了。我们都知道棒式体撑、靠墙深蹲这些耐久力的动作是对深层核心都很有帮助的动作。当然不是撑得越久越厉害，但是如果设定一个时间去把它撑到这个时间，也是一个蛮挑战自己肌耐力的极限。我的棒式体撑就一直停留在2分钟，2分钟不能再上去了。所以今年夏天想要来给自己突破一个极限，拿出了这个夏天的终极武器。只有2分钟，要挑战到3分钟，总是得要使出一些非常手段嘛，靠你了！拿出你的手机，定时3分钟。看我为了要挑战到3分钟，我还去木叶村跟小李借了这个，还跟小英借了这个，看他今天能不能够超过2分钟。3分钟，开始哦。他打算撑久一点的诀窍就是要数着自己的呼吸，深吸深吐。通常我呼吸到40下，差不多就到2分钟了。今天不知道为什么，现在就开始觉得酸了。每一秒都好漫长哦。我现在就开始喘了耶，怎么办？真的。多久啊？不要看时间。嗯。肚子好，鸡蛋糕。你知道全世界最喜欢吃榴莲的艺人是谁吗？王菲。因为她唱。宁愿选择榴莲不放手，那手不痛吗？肚子，柯南说做人不能太没有心机，因为心机之蛙一直摸着你的肚子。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有。这个计时器是不是坏掉了？没有 WiFi， 1分钟哎、欸。通常我到这个时候就极限了。啊、我觉得这闹钟没有连上 WiFi， 一定是停住了。我运动。不要不要倒，不要倒我啊！我昨天跟网络说我比较喜欢李白的诗，结果路由器坏了，路由器坏了，所以我就没有 WiFi 了。我的耳朵快扎了，3分钟而已，怎么回事啊？哎，我真的突破2分钟了，会被笑死。20分钟，我本来只能到2分钟，我今天基本都是5分钟起跳。我已经突破自己的极限2分钟，这样还不行吗？100分，谢谢你的赞，谢谢你的赞。我无法突破自己的极限，买这个榴莲。现在在做榴莲液可以吗？买这个可以突破自己的极限，而且还可以给自己的老公当枕头。下一个趴，下一个趴。30分钟，耐久赛第二趴。深蹲3分钟，好不好？预备了，开始。蹲，重心往后放。
其实在深蹲我还平常还能够撑蛮久的耶。很久，深蹲我平常可以撑很久，不过今天榴莲的味道好重哦。然后换气有点困难。高一点，高一点，腰板挺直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对，屁股低一点，对，多举三分。我的大腿怎么这么酸？我的大腿很酸呢。再低一点，不是说可以蹲很久吗？才几秒啊？对啊，我平常可以蹲很久。再高一点，屁股再低一点。不要跪榴莲，我跟你讲。我的大腿很酸。大腿很酸。然后人家做到一半，不然。什么水果不能放出去？榴莲，因为他会忘了回家。榴莲忘了。呀、yeah. ！啊，对啊，我的大哥老师。我觉得两分钟差不多了，局限。快快！我不行了啦！因为榴莲王牌的啊！早就到了，还没有。三秒，持续三分钟。不是。看你中间多少。要不要挑战第三趴？手臂，因为刚做完半身体身，有一点点 over 了。木叶村借了这个叫什么袜套？借了小李的袜套，还有小英的。强力手套。持久挑战第三趴，还是要三分钟吗？可不可以两分钟？开始。可以了吧？哎，屁股要碰到底。没有碰到，这个是戒指，手臂，手臂的持久，肩膀不要耍，你要全身不要用力，不用力怎么撑？你现在要用力的是手背，我因为手背在用力，所以全身会发抖啊，我的手臂很弱。三分钟嘞，对吧？有点少。不可以，不可以发出声音。做运动可以这么吵。碰到椅子啊？没有碰到。拳头越来越痒了。孩子，冰丝线。你现在敢吃冰，你就欠揍喽。什么口味？
你等一下会拿过来给我咬一口吗？你为什么可以心这么狠？我的手臂。该是啥？没有啊，我不知道，我看不到闹钟。你要再加一个？不要。我问你哦，动物园里面什么动物最安静？动物园里面什么动物最安静？不是，猩猩。因为它总是敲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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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被看出来我偷偷手臂休息了吗？我真的没办法了，我的手臂。这样可以吗？我知道时间到了，所以我才休息的。要不要再一个？我先吃你那个冰。你敢吃榴莲吗？我只敢吃冷冻的。在录吗？在录吗？哎，动物，你干嘛？不要吓我啊！超恶心的，是马路还是地方？居然怕成这样一个大男人！大男人，哦，我不讲这边。你是说小时候体罚？体罚吗？不要了。我进来两分钟，撑到三分钟，我已经为自己感到很骄傲了。我还差来，病得不轻。没有，这个车子来接你，因为等下就飞过去。哦，不是，这样子，真的，是的，我好像没事。你真的不会怪我？我的榴莲，你多久下冰？不会怪我？三个动作这样就可以了啦，你可以撑几分钟，不要骗自己。明年四分钟。